Hello， 大家，今天想要来跟大家介绍一下韩国食谱。我除了呢会在 YouTube 或者是 IG 上面搜寻韩国料理的食谱以外，我也会买书。因为买书的话，我就不用写笔记下来，然后边写，然后写完之后再看着那个纸这样做。书的话就是翻到那一页，然后就可以直接做。那我真的很喜欢这个作者金自然出的料理书，因为它的口味做起来都非常的好吃，然后跟你在韩国吃到的味道不会差太多。那他也会教你说，就是如果在台湾买不到那些韩国材料，可以用什么去替代，我觉得很不错，很想要推荐给大家。对，那它里面的料理像是马铃薯排骨汤，我也有做过，我觉得味道很不错。虽然跟我做的那个方法不太一样，但是也很好吃。然后他也有教你说，如果没有菜干的话该怎么做。然后包括像这种小菜，做起来味道也都非常的好，真的很推荐大家就是这两本书。而且这两本书买的其实大部分的韩国料理都有在里面，就还蛮方便的。对，如果你想要煮韩国料理，就可以翻一下，然后就知道怎么煮，很推荐哦。
拜。